潘潇，一个只会向钱看的律师。有钱，他能帮你把黑色洗成白色。一个盗捕国家真情阿拉泰损，并残忍杀害一名警察的盗猎头目詹铁军，在他的辩护下成功脱狱，罪名反而落到了被害警察的同事身上。胜诉后，潘潇想收回尾款，尽快回城，但詹铁军却提出要10天后才能支付。气氛顿时陷入了紧张，两人谈话交锋间，潘潇毫不客气地提出要拿对方的车来抵押。两方拒绝后，詹铁军取下了车上的设备，还是将车钥匙给了潘潇。就这样，律师心满意足地踏上了回程。潘潇在路上遇到了法庭败诉的警察，因为自己是胜利的一方，趾高气扬的他话语中尽是对警察的嘲讽。这样的欢欣一路延续着，直到他的手机没信号，驶进了一片号称无人区的地方。与此同时，等潘潇彻底离开了小镇，詹铁军向一个人打了通电话，提示他货已经上路了。一辆大货车驶在潘潇的车前，当他想超车时，对方的驾驶却探头，一唾沫吐在了潘潇的挡风屏上。谈不上气急败坏，衣冠楚楚的知名律师也不能受这份气。他下车想与对方理论，但这帮乡野村夫不仅扇了他一巴掌，还羞辱了潘潇，往他车里小便。从那刻起，一大一小2辆车开始在路上死磕。货车司机丢了个酒瓶，彻底砸碎了潘潇的挡风屏，而潘潇用烟盒包住打火机，一扔把他们车上的茅草给烧了。早在詹铁军打电话时，电话另一头的盗猎帮凶已经准备好了枪，还把车停在路边。他的目的似乎是要等待潘潇出现。没一会儿，潘潇驾车而来，但因为刚刚的事故让他看不清前方，詹铁军的手下被潘潇无意撞了个半残。望着还能呼吸的对方，无奈又慌张的潘潇只能带着他一路向前寻找医疗。半路上，潘潇被伤势过重的对方吓得下了车。一股风刮来，关上了车门。这股风更如同死神的到来一样，告诉潘潇他撞死了人。前方不远处有个名为夜巴黎的休息站，一辆驮着尸体的车驶进去，让狼狗产生警觉是必然的。潘潇也不想再次久留，在察觉了四下无人注意自己后，他偷拿了一根管子，然后将车开至空旷地带，呼唤老板加油。也许是因为他表面光鲜，掏钱包的动作毫不迟疑，老板开口便是1500加一次油。下一个加油站在400里地后，老板直接挑明了情况，而且老板表示1500并不贵，他们这是捆绑行业，加油时必须看歌舞表演，其中表演费1200元，油费300元。潘潇无奈，只得同意加油。因为车上有尸体，他不断留意窗外，根本无暇顾及歌舞表演者。见对方如此绅士，此时女生突然开口，想让潘潇救自己，他是被拐卖到这里来的。正说话时，老板打断了他们。潘潇没有再理会女生，走了出去，准备支付油费。但老板却让他的傻儿子修好了挡风玻璃，说1500不够，得3000。潘潇自知这是别人的地盘，他无法反抗，能做的唯有甩下一句你牛逼，还有满地的钞票后，带着怨愤悻悻而去。当社会制度、行为准则都变得无形，无人区甚至不能再被称之为人的社会，而是一个只有弱肉强食的动物世界。杀了人，拖去路边，浇上汽油。黄土没落的环境让潘潇不再像一名律师，而是老练的杀手。但在一切就绪后才发现，点火的火机早被自己扔了。潘潇陷入了绝望，如今他只能返回那家黑店再加一次油，同时被小卖部女老板坐地起价100元买一个打火机。临走时，女老板让潘潇再给自己50元，他就帮她保管秘密。潘潇以为是尸体的事情暴露，急忙掏钱，但老板却是指着他和舞女的事，算是明目张胆的骗了对方的钱。潘潇没有时间再计较，走出了门，但他却遇到了被烧车的2兄弟，倒霉的潘潇又被他们殴打了一顿。为了保住自己还有车上的秘密，
他一路逃窜，躲开了攻击者，驾车驶离了夜巴黎。渐渐的，白天的时间已经结束，潘潇驾车不知开去了哪里。他满嘴鲜血，恶心的令人作呕。但这并不是潘潇最担心的，他听到车内传来了敲打声，害怕那个人还没有死透。潘潇经历了那么多后，已经分不清自己害怕还是不害怕了。他微微颤抖地走过去，发现不是被撞的人，而是后备箱传来的声音。原来是那名舞女躲在里面。虽是虚惊一场，但舞女的出现并没有让潘潇平静下来。果然，最担心的事情还是发生了。舞女发现了后座的尸体，变得惊恐不安。她虽然继续与潘潇一路同行，可她并不安分，在周围有车时大声呼救，导致潘潇的车一路撞向路边。在白天，因为没有得到手下的回复，詹铁军驾车出城，沿路寻找手下。他在夜巴黎发现了一串潘潇的文玩，随即走进小卖部询问老板娘。老板娘开口2次，不仅要了200，而且他还故技重施，提出再给50元保守秘密。他说他知道对方是犯损的。詹铁军留下的50元夸奖他一句真聪明。是啊，对于50元保守秘密，给100元就能透露秘密的人，他的确聪明，只不过是会给自己惹上杀身之祸的聪明。在车撞向路边后，舞女和潘潇2人坦诚相谈。舞女花了1年时间攒了2万元，她就连做梦也想逃离那个地方。而潘潇也说起自己光辉的律师生涯在今天毁于一旦，本以为这次胜诉能上头条，可没想到明天的头条他也会上，只不过说的是他杀人罢了。2人交谈时，躺在后排的尸体却突然醒了。潘潇欣喜若狂，他认为对方没死，自己就没事了。但他的高兴很快便直转急下，因为詹铁军的手下拿出枪，指着威胁他。手下打伤了潘潇的腿，让他认错。不过他觉得这些还不够，自己身上的汽油味让他意识到潘潇曾想烧了自己，所以作为报复，他让潘潇吸出汽油，弄得全身都是。随后让与潘潇同行的舞女拿火机，要么选择烧死对方，要么2个人都被打死。就在这紧急关头，背后突然打来了一束车灯，车上下来的是追杀潘潇的2兄弟。荒凉的沙尘土地上形成了3点一线的对峙。拿钢筋的2兄弟见到拿枪的不敢乱动，而在舞女大喊一声救命后，被吓倒的手下射杀了一位农民兄弟。随后又在剩下1人驾车朝自己撞来时，开枪击倒了对方。前2枪打完，剩下的最后1颗子弹射向了逃跑的潘潇。5人对立的局面瞬间就只剩下了舞女和手下2人。他对活下来的女生说了一个地名，2道梁子。熟悉这一带的人或这里的住民们都知道，那是盗猎者贩卖鹰隼的地方。在舞女驾车载着手下离去后不久，潘潇醒来了。此时的他只能提着那箱胜诉的佣金，带着绝望徒步离开这里。望着在车上被击中奄奄一息的农民兄弟，潘潇迟疑了一下，还是帮对方包扎，救活了他的命。他劝农民兄弟不要去复仇，可以尝试走法律途径，而对方却表示不怕他有枪，自己有车，一定要亲手报复他。走在无人区的土地上，潘潇那一刻才明白让人类来到这片动物世界的可悲。所幸他没有被饿死，没有被渴死。路过的詹铁军把他带上了车。在这样的情况下碰面，潘潇极为尴尬和不从，而詹铁军早看出了这一切。他提出可以让对方报警，但此刻的潘潇再也没了一股子高档人的傲气，他会帮对方找到想要的东西。作为回报，他只奢求詹铁军带他出去。2人一路前行，在返程的方向遇到了一辆马拖车，车上有舞女和黑店老板的傻儿子，后备箱里还有一具手下的尸体。在刚刚，手下让舞女开车去2道梁子后，在中途被黑店老板阴了一手。他们是来夺回舞女的。手下虽不认识他们，但觉得他们极其嚣张，拿枪威胁起了对方，问他们
敢不敢打自己。没想到傻儿子还真拿锤子将他打死了。经由这一波折，黑店老板又发现手下携带了一筐鹰笋，而这筐鹰笋的来历便是藏在当时詹铁军给潘潇的车里面的。他同意抵押车并不是出于大方，而是想利用没有案底的潘潇将鹰笋带出去，最后计划让手下在路边杀了他，夺走鹰笋。但因为潘潇与两兄弟的事故，全盘被打乱。现在手下死了，黑店老板独自拿走了鹰笋贩卖。要不是詹铁军在路上遇到了回家的两人，恐怕这么离奇的经过他自己也不信。在得知了鹰笋被带走后，詹铁军将黑店老板的儿子拉到路中央。吴女和潘潇看着，不知道想干嘛。只见詹铁军上车，倒退了一段距离，随后往前一冲，撞向了老板儿子。盗猎者的残酷草率让潘潇感到惊恐，他害怕他伤害吴女，开口叫停了对方。而这样的干涉却惹恼了詹铁军，让他决定打电话报警，栽赃潘潇，然后把他关进车里，利用管子和尾气制造出律师杀了人、畏罪自杀的假象。第二天上午，警察如期而至，但因为昨晚吴女使了点小心思引爆了管子，所以潘潇并没有死，只是重度昏迷。在被带去警局的路上，潘潇望着吴女掉落的钱包，想起他为了攒下这笔钱花了多少努力。此时像是他的良心发现，又像是新的转变。他劝警官启程帮助吴女无果后，潘潇直接拉下了手刹，让警车侧翻在路边。警察昏迷不醒，他便借此爬了出来。一路上的快马加鞭让潘潇及时赶去了二道梁子。早在先前，来到此处贩笋的黑店老板已经被杀了，詹铁军夺回了鹰笋，和买家进行交易。而面对对方人数过多的情况，潘潇想了一出离间计。他站出去大吼，声称詹铁军出狱是以向警方投诚为条件，如果不信，可以拿詹铁军的手机按下回拨，看看是不是打给110的。这番话果真让他们起了冲突。潘潇趁乱救下了吴女，但同时詹铁军也解决了买家，开车撞向两人。就在危急关头，驶向潘潇的詹铁军突然被一辆卡车撞翻，车上的人正是扬言要报复他的农民兄弟。因为潘潇之前的救助行为，他大方地让吴女去车上拿医疗包，还分了根烟，将打火机还给潘潇，冰释前嫌。可一阵突如其来的枪声迅速打破了这一切。詹铁军还没有死，他的枪口又一次对准了潘潇和吴女。詹铁军擒获了拿医疗包的女生，潘潇见状，连忙放跑的鹰笋将钱丢入火中，逼得对方不敢乱动。这下吴女逃脱了，潘潇奄奄一息地躺在盗猎者面前，讽刺对方：“你是不会明白为什么我想要救人的，因为你根本不是人。”詹铁军没有反驳，反而点头同意。他说：“对，你是吃素的，但我是吃肉的。”詹铁军冷酷地抬起了头，为了报复他们，他现在想让潘潇看着吴女死，亲眼看着车轮碾过他的身体。但在最后一刻，潘潇才想起了自己还有个打火机，他不带丝毫犹豫将打火机投掷了出去，引爆的卡车与詹铁军同归于尽。天空中满是散落的钞票，而在吴女眼中，这些红色的纸在这一刻都变得不足为奇。他的注意力一直在那节燃烧的车体上，久久无法挪动。不久后，吴女离开了无人区，她来到一间舞蹈房，想要找工作。舞蹈老师听闻了她的遭遇，不仅没有嫌弃，反而接纳了对方。他让孩子们齐声称呼女生老师。那一刻，曾沦落风尘的舞女被这一细微的体贴感动。无论曾经有多糟糕，多黑暗，总会有好心人拉开帘子，让阳光洒满心田。无人区曾在第一次送审时遭到禁播，被禁的理由很简单，全片没有一个好人。显然，这与弘扬正能量的社会风气相悖，而无人区的难产之路也就此持续了漫长的4年。直到2013年时，导演宁浩删减反面剧情，补拍了许多正面情节后，无人区才正式过审，出现在大荧幕上。
在上映版里，先后出场的人物有13个，到最后死了11个。可以想象在初始版里，黑暗面有多么极致。而在被删减或改动的镜头中，只要随意列举一部分，便能体现出比死还要凌厉的黑暗。刚开始的庭审上，未删减版的警察被潘潇激怒得十分失态，爆了粗口。同时在结尾处，警察也死于潘潇制造的车祸，而不是受伤。上映版中，结尾的正面结局也是补拍，所以在全片无比黑暗的基调下，最后的情节算是从缝隙中照出的曙光。无人区指的是没有人的地方，也可以说指的是没有人性的地方。别以为突破了文明的底线，等待你的将是自由，是天堂。事实上，人类始终需要的是一个有规则的社会，也只有守法守则，才能有自由。电影塑造的空间像一个不断散发着热气的供暖管，我们只能站在安全的距离之外，去感受它，欣赏它。而一旦接近，其中的真相会像一只蛮横的手，将你硬生生的拉近，伤害，留下烙印和伤疤。看完无人区，或许会畏惧在那样的情况下，动物本能会迫使自己做出什么事情。但都说越黑暗的人才越相信光明，即使自私、冷酷、无情，生命里也总会有让人转变的一瞬间。一幕石影，与你共赏经典。我们下期再见。